发6斤。来，琪姐的哈。买完之后呢，别忘点关注啊，朋友们啊！一是方便你来回购，二是方便的话，跟我说的不一样，没有这么好吃，你来找我啊，好吧？就咱卖8年了，朋友们，自己家种的山药，自己家卖，自己家种，自己家卖，只卖正宗的纯卤土地的铁棍山药，就是有一点长得没有那么好看。你们也建议大家也不要再买那种长得很好看的铁棍山药了，那全是假的啊！网上卖那种长得又直又漂亮又匀称的那种铁棍山药，全是卖假货的啊！全是卖假货的，卖的都是外地的沙土地的山药。我调个秤，6斤4两，有点超了，6斤4两，来，就这儿了哈，6斤3两8啊，就这儿了，我也不减了，琪姐，就这儿了哈。有土吗？有土啊，上面会有一点土。就拿这个来说，就6斤3两8，就拿这个来说，6斤3两8，把所有的土洗干净、抠干净，在6斤3两5左右，在6斤3两5左右啊。来，有一个8008是吧？有一个3个8的，我记得好像是在哈。3个8的那个姐姐在不在直播间？8808是吧？8808在不在直播间？8808啊。宝的单儿，把这个手机，把这个手机换成宝，对，换成宝。正宗的铁棍山药啊。88088880是吧？8880，3个8一个0，这个朋友在不在啊？现在装你的，买的大锅5斤，给你装6斤，给你装6斤啊，到手6斤。现在装你的，上面有一点土，不要介意，回家随便称啊，只会多不会少啊。把土抠干净，只会多不会少。咱是带着泥土保鲜的，也建议大家别再买那种洗得太干净的山药了啊。特别是夏天那种洗得很干净的山药少吃啊，少吃为妙。能不买咱就不买啊，能不买咱就不买。和你说的不一样，能不要吗？当然可以啊，可以呀，姐。对，这个山药就有一点长得不好看啊，6斤2两啊。回家之后呢，怎么吃啊？大家听我说啊，我给你们看看它的品质吧啊。这个山药的话，长得不太漂亮，就像树根一样啊。给你们看看里边。看看里边，它的肉质呢是非常细腻的，对，它的肉质是非常细腻的，它的密度很高，皮儿很薄，你用手捏不烂它，捏不碎它，皮儿比纸都要薄，有啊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我找一找5082是吧？稍等啊，这个山药回家之后呢，去蒸、去煮、去炖都行，水开40分钟，满屋飘香，入口软糯香粉干面，带淡淡的回甘。啊，刚才我那个手机是断网了啊，所以说没有看见啊。这个鱼这个朋友不好意思啊，6斤2两啊这一单。炖鸡汤、炖排骨汤，放锅里边炖2小时、3小时，不会煮碎，不会煮烂，不会煮散。我找找你的哈，5082是吧？行，5082好像看见了，刚才我看一看啊，5082好像是看见了。来5082来，5082在不在直播间还啊？回家之后怎么储存哈？收到以后呢，把所有的包装箱子全给它取掉，把山药呢给它晾出来摊开，放到通风阴凉、干燥、避阳光的地方。不吃不要洗它，1个月之内吃完。如果说你们当地比较潮湿，20天左右吃完啊，20天左右吃完，发芽也不影响吃啊。这一单你的姐啊，刚才我那个手机断网了，没有看见啊。刚我才换了一个手机啊。回家以后呢，姐姐们，你们可以试试哈，就拿2根先尝一尝。吃完这个山药以后呢，别的山药你不会再买了。我们不是吹牛，姐姐们啊，真的有好多朋友都吃过啊。6斤1两4姐啊，拍5斤发6斤，6斤1两4。回家之后呢，一定要晾出来姐啊，一定要晾出来，都是新鲜的啊。就是不要嫌它长得丑就可以了啊。面的糯的艳丽姐，软糯香粉干面啊。还有谁的需要我装的朋友们啊？还有谁的需要我装的？我卖8年了，姐姐们，我这一个店铺卖了有多少单了呢？我这一个店铺卖200多万单，我全网大概300万粉丝。咱家山药中央电视台采访5回了啊。对，我们是只卖正宗铁棍山药。还有谁需要装的？没有人说话的话，我就按照顺序装了啊。对，咱们还有几分钟就下播了啊。来，这一单的话是4091，4091的在不在直播间？4091这一单啊，4091。
我需要鹏鹏，鹏鹏的下单了吗？鹏鹏，先下单哈，手机尾号后4位报过，56块9 5斤的啊，直接只装56块9 5斤的，对，56块9 5斤的。